我调一下画质。看一下。我就不信这样子你还会盾，太过分了！可以跑嗨的我都把它调成那个中阶。调 low 了应该会好一点。OK， 邀我吧。等一下哦。邀。要了。我好想玩怪兽哦。你这个怪兽对打击。怪兽。好了。干嘛？永章被怪兽打到有点不爽了。没有啊。因为我也蛮想玩看怪兽。我觉得怪兽比较好玩。怪兽，那你可能要单排哦。真的。我种了这么多的希望种子，没有一个是拉得住。现在才知道，这好像是外国人。可以制作3个。他只有1等而已，不要怕。你已经8等了。我8等啊。好厉害呀！才2等。我有个问题，这个等级跟那个 Play Day 一样吗？等级其实没有那么重要，重要的是默契、合作度。你觉得我们有什么合作度？当然是没有喽。你觉得我们有什么0啊？所以这等级根本是摆着好看的。对啊。这个游戏叫什么？这个游戏叫20进化。没错，它叫20进化啦。然后可以叫坏东西的说法就是这个叫做希望种子。如果我用我这只角色的话，种希望的种子。所以你那个角色应该要可以取中文名字，然后第一个字是连，然后中间是圈，然后后面是一个文，对不对？叉什么叉的？对，连叉连什么叉什么文的啊？有没有？叉什么胜什么文？对，你不觉得吗？所以以后我们要把玩医疗师啦，叫做连叉文。等一下，我来换突击好了，换突击打打看。突击，突骑哦，突击哦。所以现在是怎样？这个是20势力的公司出的。好像是吧？这是 2K 出的。2K 出的。对啊，这是 2K 出的啊。2K 有出那个 BIOS 的那个。 V 色是不是？夏姐跟谁玩坏东西？娜娜跟泳装。粉丝，我需要粉丝赞助一台好电脑。这是公然的，这是公然的赞助。要啊！我那时候点到你的台，我看到下面有一个那个拜拜箱，我就整个觉得，这是啥回？告诉你，那个拜拜箱不打紧的，因为一打开里面还是消防栓呢。问题是你那个拜拜箱就是一脸就是，拜托赶快投钱进来。我说的是你哦。我就放着而已啊，我也没有在宣传它。为什么我拿到傻爆了？看他们的。耶！我又是医疗兵。它可以换哦，换枪是不是？没有，它只是换它那个技能这样。哦，那不用。没有，你们与其捐款，我不如去投拜拜箱给那个坏东西吧。虽然有求不会应啊。制作团队是 L4D， 发行是 2K。其实基本上只要是 2K 出的东西，我都会买单。你说吧。2K 出的射击游戏超玩。是吗？Warframe 你就玩得很开心。Warframe 我现在也没在玩了，丢着。为什么？他之前说边缘禁地我都买单了。耶！原来你是个 support 甲。为什么我有这种耍包脚啦 ？Monster 是不是5个框框啊？5个框框，5个框。它上面是5个框框，显示不出来。那就是台湾人啊，或是韩国人。难道是中文字对不对？就是日文啊，那种英文不会去显示就是东方国家，东方国家都会变框框。大家都这么熟了，就不用客气了。一等打会战啦，有啦。单条啊。但是我抓到我不能标记耶，
真打会战啦！其实他是粉丝吧？这样子遇得到，那也算是有缘。嗯，真的我，只能说有缘。该毙了他。主持人快稳！干，完全不做事。对啊，因为我不到。哎、他就这样跟在我后面哎、我是狗还是你是狗啊？ Luisa, beware the foul. 他不是。There's an albino here. 哇，谁去摸到大怪？是啊。都上弱点，不要让大怪咬我，拜托！杀了他好吗？那一边啊，我走错地方啦喂！可是你啊！救命啊！他们在干嘛？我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就看到有一只狗突然朝我冲过来，然后我就倒在地上，然后就还好。你喜欢被狗咬？你以为我喜欢啊？ Birds in the air. 你的狗呢？你的 doggy 呢？冲了、啊！干屁啊！他把我当狗。他在我后面，他把我当狗。原来你才是 doggy。失敬失敬。各位观众，有没有人知道这个鱼叉有效射程是多少？持续时间是多少？有些射程你按出来就可以了。 Trap on the ground. 这也太笼统了吧！有效射程，你按出来就可以了。对啊，你按出来。这是什么笼统的回答？我觉得还蛮中肯，虽然还蛮好笑。这根本是小人才会回我的话。当心他也是这样回。所以怪到你跑哪去了？自己附近。来，干，居然会说我们在。不要到水里面去玩鳄鱼啊！嗯，你们说什么？我说不要到水里面去玩鳄鱼。不是转圈圈的话，跟传话怎么样？ Trap out. 我不知道哎、我不知道你们所谓的卡卡是怎么样啊？因为如果说是网络速度的话，不要再跟鳄鱼玩了啦！啊，不要，鳄鱼不要！ Putting down 鳄 the 鱼不是 trap. 我，不要跟鳄鱼玩。不是我打你的。是啦，我相信会有 buff。哎、那个上面的那一格是 Trap's 什么？ ready. Let's find a good place to 那个 fight. 好像是 buff。Good girl， 哦，你终于找到了！妈的，下来到这里快1分钟，你终于找到了。对不起，我不应该夸奖你，根本就没找到。所以他这是笨狗！所以他到底发现什么？妈了个畜生！ Trap out. 他到底跑哪去了？在找。他连鸟都没有了，玩了太久， 2级了吗？太久，我有一种他2级了的感觉。天啊，这边全部都是血，靠！这样看。我有一种他2级了的感觉。会不会我们一见到他就说：“安安你好，我3级 On the 了。 ground. 这不见。你脚印都没有呗，感觉他好神哦。这是潜行吗？”不可能吧他玩？潜行，他玩潜行哦直接。潜掉了吗？因为我以为他会爬上来这些悬崖上面，但是上来过后没有看到脚印，完全没有。还是他完全不知道怎么操作，所以他在原地研究？不可能。 Avoid Job done. startling the steamer dog. 他而且我的陷阱也没有被触发。哎、他得病， Hunter Swing 因为他哦，因为他跳了，是不是？跳 gate，害我们找那么久。然后看脚印就没有脚印给我看，你要我看脚印？他可能没有连进来啦。我在想会不会是这样？可是这样为什么会开始？没有啊，没有连进来的话，他也是会有 BOT 代替啊。那就怪了。难道他被
哈哈，怪打。哦，他被怪打死哦，所以我就说不会吧？有他不知道这么雷吗？不是，没有，就真的不知道干嘛。因为要是我是怪，我也有可能会被怪打死啊，你懂吗？没那么夸张吧？哎，有啦。不会玩怒跳，对啊有这么恼羞吗我？不要这么恼羞吧观众！也说是跳 game 了。不要这么恼羞吧！为什么会有老外跑来跟我讲说，如果你可以的话，可以有那个 CD码给我，可以吗？我要怎么跟他说？庆强冲，喂，有木有？要玩医疗师啊，有人可以让出来了吗？哎，我跳掉了是不是？我已经邀请了，看到就按吧有。人说他一等就打巴龙，所以他一等就挂了。巴龙 first blood，大龙不是15分钟才会出来吗？巴龙 first blood，奇怪，他们一直说就是我打架的时候会卡，其实我打架的时候也会卡，可是我已经调 low 了耶。特效太多吧，CPU 跑不起来。我记得还有一些特效不是可以关，嗯，要去界面那边。有那个 graphic 的下面，就那个 normal 就 high 的下面有一个选项，点进去里面还可以再调。完全听不太懂。就你调那个画质嘛，调那个 high 或者是 medium 或者是 low 嘛，它下面有一个选项，点进去里面还可以再设定。哦，所以只要进去里面调一调，它应该就不会那么卡。哎，大概就是这样。哦，我记得大型怪 QK 奖是有4只，然后分散在地图的4角，我总觉得大型怪就是刚刚的鳄鱼，你知道吗？真的不要去惹鳄鱼，真的不要惹鳄鱼，你这鳄鱼很痛。莫名其妙，鳄鱼关我屁事，也不是我打你，你们咬我。明明就泳装好，就臭贼。还要吗？我换 low 啦，我是换 low 啦。莫名其妙，臭泳装都你啊！公 Hunter 主宝也很难，Sure, we will。你的贡献我看无。对不起，如果你们要 PC 的邀请码，麻烦你们自己去官网填一填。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送，听说他们现在的 他们的 FB 还是有送，快去拿吧。说不定你虽然你们只剩下明天可以玩。然后你去留言那边看一看，留言的话应该会很多那个序号。我觉得娜娜讲话很小声啊。今明2天就结束了。他到几号我忘记了。到星期一。到星期1而已啊，那就是明后2天。哇，赶快吹吧！少在那边洗我板。沙滩。我的人就已经够少了，你呢一打洗板，我就马上看到。耶，我要是一湖兵。哎，我跟你们说一个坏消息好不好？你断线了。不好。没有，我玩到怪兽了。耶，上单了，我冲啊！有怪兽，我好想拿怪兽啊！耶，可以上单了，冲啊！真的耶！迪迦部落，你们很开心？没有，这游戏没朋友怎么玩？你就一辈子当怪兽啊！好难过，为什么？没朋友一辈子当怪兽，没有啊？怎么办？他当怪兽了耶！我们是不是应该杀他？没有啊，这游戏没朋友也可以玩啊。偶尔还是会组到猎人。迪迦部，我不会玩了，你们很开心？一点都不开心。让你玩怪兽，人家泳装要玩怪兽还玩不到真的。对呀。他是好人，好人会洗我板还是得 ban 啊？你以为他说好人就没事了？哒哒哒哒哒。来啦，一起来，一等会战啦！不要，
来啦，娜娜，我们大家一起来。来啦，一等会战啦，珠宝等你单挑啦。真的，来，我们就在原地等你。他告诉我们贝塔的资讯，打一次就好啊，打了2次了，间隔还很短。贝塔有资讯吗？我不知道他在打什么资讯呢。我现在在玩就是资讯，我也不知道。一个老外打的，发言间隔超短，然后洗一大串。你确定他是真老外吗？好难玩的感觉哦。哎呦，话说我那天贴给你的影片，你不觉得还蛮酷的吗？夜店妹，老外真有种。 Get out of here. I'd sort of like to follow this through. See where these monsters came 被抓的时候，在我们的国家不犯法。他们国家不犯法，在我国家犯法。为什么你的狗狗看起来像看起来很蠢啊？然后今天我不养狗， I think 2 things. 那今天养狗是谁？泳装哦。我今天后面配了个发电机。哈？今天是发电机？ I think whatever happens, it will not be straightforward. 娜娜来啦，一等会战啦 It's！gonna be like everything 我们在 else 红区等你。 complex. 我在珠宝等你哦，我们在红区等你。单挑哦。有脚印，这边。干，我一开始就要玩玩具。屁啦！谁一开始就开这个门就关起来？这怎么关掉？是啊，四按着，好不好？哦，这个立场是猎人抓方怪物用的，抓怪物。会玩哎好。变啊，这好变啊！娜娜，你在哪里？娜娜，不要隐瞒自己。走开，你们走开。我们不是好朋友吗？好朋友大家就要一起来啊！今天不是好朋友。是啦，我们是好朋友。人呢？他爬到柱子上面去。出来面对啊！不要，出来面对啊！不要现在地雷乱放啊！出来面对。娜娜，你就出来嘛，我们大家会好好疼爱你的。不要，不然来个一等反应炉大战嘛！来啦！狗嘞，不要。快追！狗没反应啊，这里有。你终于知道我的难过了哦，狗都没反应。干，然后我跑远远比狗快。好，我现在煮。对吧？我知道。我妈要我煮白饭。然后你等一下煮糙米饭。我也想啊，如果家有糙米的话。白饭我煮啊，我超拿手的。我们不是好朋友吗，娜娜？好东西，娜娜你在哪里？在哪里？电话号码在反贴，然后再签字。不要隐藏你自己嘛。为什么不要隐藏？这样子。 You are Where are you？ 不要开大绝清小怪啦！在开大清小怪。切西瓜。上来。哦，100多码，好远。超远。有个人互动，我知道啊，这次我不是第一次玩啊，只不过我还是一样弱就是了。好远哦，他怎么会跑那么远啊？知道他今天要来个一等反应炉大战啊！哪有？娜娜，我发现到一件事情什么事情？你都没有吃什么野怪，你都一路在跑你有必要这样那么害怕我们吗？有。我在吃怪，吃很少是地雷吧？不是护盾，到底在讲什么？我现在手拿地雷，我身上有护盾，我的4是护盾，我的3是地雷，2是机关枪，来福枪，然后1是那个电枪，威力蛮大的。娜娜，我发现你了。是吧？ Stage 2，发现我了，快！跑太快了吧？发现了。不要啊！抓起来，4，丢！看来不来得及。有抓到吗？有抓到。娜娜，安安，我们不是好朋友吗？不是，这一点不是。Drop the little deer. 完啦！
电你！不要电我，我好搞，他那么的。阿姨在跑，哎，我现在我上到弱点了。电你！干，不要打我！刚好在有人要死。我马上，我盾还没回复啊！撒破没帮我上盾。撒破不是泳装。哎，娜娜好喜欢你哦，狂打你哦。好，直接把我碾过去。私家的。哎，不要走我了，走。但这撒破会送他小。哎，我被弹飞了。哇，干泳装超会抓，泳装超会抓。泳装超厉害。我死掉了。跟不照，炸到，干超痛，还不走，这么急着打？救我！狗狗呢？为什么是一只狗狗在舔我的啾啾？狗狗超强，狗狗最有用的就是这个地方了，其他地方没有。啾啾你就复活了。对，厉害的狗狗，这狗最强就是口活啦。真的。 I see it. 我的赫德西 Let's go. 还是死亡状态。他这个链子也发动的时间太慢了吧？对啊，你感受到我那个感觉哦。我操，一直没到。他好像所有东西打出来都要时间。喂，没事。哎，对，嘿，好。啊，怪兽在右前方了。我的 OK。在哪里？在哪里？没有啊，你的狗在发呆啊。没有，我没养狗。你是狗是谁养的啊？有没有个同伴死？哎，那就是我。他等一下就会空投啦。娜娜刚刚超勇敢的，他从头到尾死命一直狂 K 坏东西。后面，我们后面哦。不知道为什么要一直打我，我这么善良。你太善良了，打我哎，好难过。我只是放电枪电你而已。小心鳄鱼哦，会咬人哦。那我就带你们去鳄鱼那边啦，不用客气。啊！不要每次都咬我好不好？快东西要下来啊！自己空投收到。我还有一个岛，我觉得空投动画可以省略，他一定要看那个动画吗？超慢。哎，为什么有人死了？那个超弱的 support 死的。那个蛇破怎么死了？应该是被鳄鱼，应该被口力咬死。又是一个喜欢玩鳄鱼的小孩。不理他。你们到底有多喜欢玩鳄鱼啊？我们没有喜欢玩鳄鱼，是鳄鱼不知道是谁每次都触发鳄鱼，然后我们就每次被咬。没有啊，我带你们去鳄鱼那边，我超善良了，有没有？娜出来玩。不要。不是好朋友吗？不刚那边讲啥？我快跟你们会合啦！乱丢地。赶快出来了！我已经在走。难过。我听到娜娜的吼叫声了。哪在鬼叫？我要下结果。哎，你有没有听到那个声音？哦，那内裤啊。很大声的嘣嘣声。对。天啊！不要打我！遇到。哦，天啊！有抓到吗？有哎。还好。你家不要再打我了，拜托你们！不要做到。是啊。然后好，我卡这是啊。打鸡鸡。干谁是在鸡鸡啊？超没水准。超变态。哎，娜娜好胖哦，娜娜。不要打我，这边！用鼻子变红，我会死人呐！哇，又倒了。为什么又是我？为什么又打我？
哇，跳杀死2个！大家快射他，他快死了，射死他！哎，我大家死掉了。快射死他！长腿耶！把因为有时候怪射死了。对，有时候的狗狗在舔我。你觉得那个角度好像在田里下面吗？超级舔绝没有，不愧是奶油犬，愿意护冰是女哎，人。我真的很卡高腰。超级舔啾啾。莫名其妙。然后我升级了不是要我快烧烤，我快烧烤。 750、815。 ，Go Go！让我恨你。让我调一下画质。莫名其妙。虽然全部死光了，但是就是赢了嘛，对。对。那莫名其妙。赢了。你说 low 的下面有一个可以选，那个是什么啊？那个很改，那个调明亮度啊。这个是调明亮度吗？还好他的血不多，全部还想把他喷死。真的。他他那个链子也太难抓了吧！链子你放下去作用，然后它转头打一下不见了。对啊，而且它火如果喷下去的话，你链子在地上其实一次就被清掉，超难过。超难抓没有东西可以选啊。你说 low 的下面有东西可以选，可是那些我都把它关掉。说，你们先打我，看老人要吃什么。佳姐你要打吗？等一下。哦。OK， 好，我去洗一下那个米。你们先排，反正我排进去，我等下就回来。哦。敢偷看一下古拉在不在？没看到，好。先够啦。偷看一下有没有人在玩。像没有，有月英在玩，没了。拿狗哦。哥哥啊，狗。所以怪兽好玩吗？错，但是很卡，很卡，为什么很卡？它就是顿顿的。就你们就遇到你们，然后我要打你们的时候，它就一开始顿了，跟他们登。真鬼！猎人有没有拿铁拳？铁拳？啥铁拳？古拉努力的抽序号当中，我记得他的序号好像剩下2组，还是1组，我忘记了。然后抽到那一组，你大概玩到礼拜日吧。如果你礼拜一要上班上课的话，好的，就是玩到礼拜一。对啊。拜托给我医疗师。官方又记4组序号。老坏好痛苦哦，他死都不给我医疗师。没关系啊，你就可以先练别的啊。是。铁拳火箭筒，我不晓得我昨天第一次碰到这款游戏，之前看到都是影片。你说坏东西安安，至少跟我打声招呼嘛。可是你的名字是 OP Love， 跟我那没什么关系，我有点伤心。阿坏，我在你的台还是没有剑啊。什么剑？哦，你要剑？我要剑。送宝剑。不然的话，永正每次拿剑来威胁我，难过。拿剑威胁你？什么剑？什么剑？你说啊。太剑。说啊。就剑啊！而且为什么你讲话那么小声啊？今天都没有玩到怪兽。对啊。玩到了啦。
我想要玩怪兽。今仔日拢无算到怪兽。这就证明什么？我们组队还是一样可以那个什么，组队还是可以选到怪兽啊！ Little Speed。张海。为什么下集一次选到医疗师啊？朱姐，我弹。又要你谈啦，加油好吗？我弹，让我来弹就对了。四放下去狂电，我的句句样样的旅人就是剑。组队玩不到怪兽哦，我知道啊。但是总不能说单飞比较红啊。组队玩不到怪兽，昨天我自己一个人玩，我早上自己玩。不过我早上自己玩我没有玩到怪兽，反倒是遇到章鱼哥。昨天自己玩有玩到怪兽，怪兽还蛮猛的。一开始就是把怪兽跑啊放第一个啊！我已经把怪兽放第一个了。那我发现，如果你把你化石放在最右边试试看，如果你把你的怪兽放第一个，你就把你化石放在最左边试试看。没用，好像是这样哎、我一直把怪兽放第一个。然后你就把你的化石放在最左边。剩我，好害羞哦，不好意思。第一个单排的时候才会中。可是听说把鳄鱼吃掉一次就升一级耶，哦，那这么猛。那个鳄鱼很难杀。还是说鳄鱼咬的是第一阶的歌利亚？我也没有用，我没有用那个我没有用歌利亚去单挑鳄鱼过。哇，乌龟吃一个坠子乌龟吃坠子。最喜欢医护兵了，超喜欢医护兵，是不是我的医护兵啦？感觉这句话不乖的。转圈圈，转圈圈，转圈圈去尿尿，我就知道，麻将梗。经典台词。真的。其实恶灵进化释出在万圣节。测吧。可是它有几只恶灵啊？目前好像只有2只。你说章鱼吗？哦，那装子弹没有那个reloading就不好省了。所以章鱼会飞，是不是？啊，对啊，它会飞啊，它会悬空。所以浮空要解锁吗？好像要解锁吧，要解锁因为我早上有遇到一只。所以是要一直玩恶灵，一直玩到后面解锁，可以选择它进化类型，是不是？我不晓得它是哪经验吧？但是没看到它，我第一次看到它就是一只章鱼。章鱼表示我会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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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强，它就浮空，然后一直往下轰。下集按，下集。安，妈妈都会说是会战要先打收纳，对呀、怎么？我觉得这个开头动画真的可以省略。这个空投，不是他一开始有没差，可是他后来又空投的时候，你又要看一次动画。你死掉的时候又要看一次动画。他一开始要绕圈圈，对啊，绕圈圈在这里。干害我跟你绕圈圈。对啊，害我跟着他一起绕圈圈。白痴啊！ I see our quarry, but it does not see us, I think. 哦，现在怪兽都流行绕跑啊。这很正常的吗？你真的有看到怪兽吗这里啊。 ？Seriously？ 狗有问题呀、小 N 他去 LAN 趴啊，他去 LAN party 会场啊。 on the ground. 什么小慧？哦，小慧，小 M 啊，小慧是怎样？ Come! 小慧但我家那个跑很快，我家那个跑很快，真的假的？真的，他跑好快，他跑超快。我这里，有。我还跑过去了，看到没有？ Here, looking to eat someone. 小应该不是这样子。
怪兽要被我不是怎样还会现形，就是要被我们找到， Back from the nomad. 你就对他开一枪，它就蹦出来了。对了，就会丢进我。呀，每次都要先打我了，那个屁！哇靠，这是超大只！蓝妈的！小姐出事了，你在哪里？在很前面。 My 我只捕到坏东西， medic! 我只有捕到坏东西。你们怎么全部都要死了？哎，我找到他了！走吧，走吧，走吧。找到他，把他抓起来。下节跟坏东西会去吗？不会去哦。对啊，有，我抓到他了！啊，会吗？不会啊，抓到了，抓到了。我到了，救命啊！ I got you. You're not gonna die. Our dog is unbreakable. 虽然我抓到了，但是他想杀掉我。 Cutter is online! 怪物在干嘛？快大轮哦！ Watch out. 哇，轮哦！抓到就开枪，没收工就骂脏话。我一直打他弱点，可以快一点吗？我想快一点啊！没想快啊！我抓到他了吗？多放点，多放点。我在尽力了啦，还是杀我！他很讨厌你哦。他超讨厌我！跟你有仇。对，靠呀，那个回来就饿死了。你到底要我买还是他买？为什么要咬我？到，他跑了！ Got a trap ready. 理解。正在扶。不行，这样不会很慢呢。我这么觉得。还是越近补越多越快吗？应该没有。 You're going to be okay. There. Give me distance. It's not hiding. 喷哦！现在没有得例子啊！跟飞的一样。我跟得上，我跟得上。也只有你跟得上。我重装的。 Trap down. 在前面，在前面。我看到！我在找镜头，在找镜头。 Stage 2，过去阴他，过去扁他。 Reva's looking for friends. You can find none here. 这里，先往他吧。趁现在快电他。他哪要放网哦？等下，我也想放他又针对我。 Calling in a strike. 哎！我好不打一护兵的。放不下哎，他在这边我放不下，还在这边我放不下。 Fire. Shield running low. 不要针对我，拜托。 不要攻击。Seriously？ I have fallen. 他跑了。 I didn't make this. 哎，他是每一次进化血都会满，是不是啊？ I'm helping Daisy. 因为他血没有满。没有，他只有那个护盾会。 他血好厚哦，这样让他进化一次很难打。有，我抓到他了，走啊！快点，他要打我！ Goliath, look out! 还没到。救命！哦，我抓到他了！啊！不要！妈妈说不要打奶妈，打他，快打！乱红，又乱红。奶妈要说再见了。不要打我！
怕是不妙的。我要死了。呀，我一直绑他，绑到我死了，看他们的。好快，快点，差一点，加油！不行啊，打！扛不住了。他是追着我跑。对，你包给他追。啊爹！他跑掉了。 Keep it up. 趁此良机，赶快回血。姐，只有你能回啊！你可以丢野。那你如果丢第4招可以回，没有，我知道问题，他 CD 很长啊。 Breathe 那是大 fire. 招。对，我跟你说，我还不都给。对啊。还有1分钟，他们2个才掉下来。哦，我们要先找到他。有。前面。他其实也想帮我们解决掉吧？听到很近。他往左边走了。虽然这个 buff 可以干嘛，我不知道。哎，他沿路乱吃哎，对啊，他是有那么饿吗？有一种他又要想要去进所化，以我在前面们不要打。在前面，哎，他也太远了吧！ I see it. 超 Out 级 there. 他是要直接去打反应炉，是不是？反应炉3个才能啊，3个才能。你们不要帮他打怪哦，哥哥们。啊？不要帮他打怪啊！等一下，快乐先生要死！知道好痛。不要打，真的不要打。你看他在叫。走了，永刚，电脑档没有，是我画 Feed 面 on 档 some。monster's garbage. 我也是有档。哎，走吧。赶他一次。还进化。哎，对，直接打，他就是王者。那 stage 3喽。我们要先退吗？那个我们会合吗？好，我们变。我觉得要会。他谁有回？他谁真的有回？一点点而已。有没有？直接一大条不见。就要你去。哎呦，哦，我就对了啦。惨呢，你还不打我，多没面子啊！他不是快死了吗？打他！对啊，快死啊！我为什么会去补招收机啊？赢了。耶！ CPU 使用率很高啊，可是我也不知道怎么降啊。这个。哦。叫哥哥来喽！干嘛？你跟你哥有代沟？是我哥他在睡觉。哦，呀，加2。哎 ，level 加2 range 4。抓好多次哦。啊，哇，我枪的 damage 上升了。对，我也是。哎，升到5级了耶！在家。哇，我的 damage， 我的电枪破万的攻击伤害，好爽啊！地雷真的好好用。对啊，我就说一直投地雷就好了。可是他要来打你啊，地雷炸很痛。因为我要他去打我哎。一格就去了。